我是蒋晓峰。国家移民管理局六号公布的统计数据显示，今年五一假期，内地边检机关共录得846.6万人次中外人员的出入境，较去年同期增长31.5%。其中单日出入境通关最高峰出现在5月3号，达180.1万人次。内地居民出入境476.8万人次，较去年同期增长38%。港澳台民众出入境291.9万人次，较去年同期增长20.8%。外国人出入境79.9万人次，较去年同期增长98.7%。好，再来关注到正在法国进行国事访问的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当地时间6号下午在巴黎出席法国总统马克龙举行的欢迎仪式。欢迎仪式在巴黎荣军院广场举行，现场奏响中法两国国歌，两国元首共同检阅法国卫队和陆海空三军仪仗队。欢迎仪式后，习近平和马克龙在阿里社宫举行双边会谈，其后将举行对外直播联合新闻发布会。到傍晚，习近平受邀在中法经济会议闭幕礼致辞，习近平及夫人彭丽媛晚间将出席马克龙在阿里社宫举行的国宴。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六号上午在巴黎阿里社宫同法国总统马克龙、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举行中法欧领导人三方会晤。习近平指出，很高兴再次同马克龙总统、冯德莱恩主席举行会晤。法国是他今年出访的首站，三方会晤增强了这次访问面向欧洲的意义。中国始终从战略高度和长远角度看待中欧关系，将欧洲作为中国特色大国外交的重要方向和实现中国式现代化的重要伙伴，希望中法关系、中欧关系相互促进，共同发展。习近平表示，当今世界进入新的动荡变革期，作为这个世界的两支重要力量，中欧双方应该坚持伙伴定位，坚持对话合作，深化战略沟通，增进战略互信，凝聚战略共识，开展战略协作，推动中欧关系稳定健康发展，为世界和平和发展不断做出新的贡献。凤凰卫视综合报道。中法之间有一种惺惺相惜的这种感觉，就是相互欣赏啊，相互吸引。那欣赏法国有很多的方面啊，其中一点就是敢为天下先啊，不随波逐流，有眼光，有主见，有先见之明啊，有战略眼光，敢于吃螃蟹。60年前，戴高乐决定同新中国建交，能够做出这个独立自主的决定啊，这一点是深受中国赞赏的，那么也是相当难能可贵的。中国人经常说啊，点滴在心头。那历史呢有相似性啊，今天的世界成了后冷战的时代，欧美等国家看待中国的崛起啊，心态不怎么好啊，小动作也不断，那又考验法国的独立自主精神了。但这种独立呢，不是单方面对中国的恩惠啊，毕竟法国自己啊也有脱离美国的这种心态。中国扩大高水平的开放和外界深化合作，它不是一条坦途啊，它需要突破口啊，对接点、示范区。法国所在的欧洲呢，是需要重点经营的区块啊，跟法国交往啊，跟马克龙这样的政治家打交道，可以谈理念啊，谈哲学啊，谈文化、谈艺术啊，很多精神和思想层面的啊，灵魂深处的东西。所以说啊，法国呢，它是有独特的魅力的啊，这种元首会晤的起点啊，就非常高了。政治家区别于彻底被选票驱使绑架的政客。中法之间的沟通呢，不是聊几不几没有提醒对方先扣好第一列纽扣等等，没有比较就没有高下之分了。中国今天的实力代表着说话的分量马克龙没有连选连任的压力影响力呢也担得起欧洲一哥中法呢就谈得出高度，谈得出价值。话说回来，法国也是欧盟和北约的一员呢这就部分解释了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在中法欧三方会上他也是座上宾尽管他在中国被看成是头号亲美人物，也许正是因为这样的角色和背景才显示出有跟他打交道的这个必要咱们现实的说跟欧洲打交道你现在是绕不开他的。
这次三方会呢是在中法双边会晤之前啊，有一种前菜的味道啊。那么这次为什么少了德国呢？据报啊，马克龙上周和舒尔茨密会啊，希望能够说服舒尔茨到巴黎重演一次四方会，要展示欧盟对华团结，也向美国示意欧洲的战略自主。但舒尔茨呢说早有安排了，给拒了。舒尔茨四月刚刚到过中国的重庆和北京啊，他说德国致力于维护多边国际秩序啊，不赞同啊对立对抗啊，反对保护主义啊，支持自由贸易啊，愿意为促进欧中关系的良好发展呢发挥积极作用啊，该表达的啊都已经表达得很充分了。他的访华呢才是不虚此行啊，比美国的有一些高官访华呢应该更有收获。中法德欧的四方会啊，今天变成三方会啊，看起来呢好像桌上是少了一方啊，但是需要重点沟通的其实并没有少。好，再来看到美国大学示威浪潮持续，在芝加哥的德保罗大学，挺巴和挺以两波学生五号举行了针锋相对的示威，警方介入将双方隔开。美国洛杉矶警方五号清晨呢进入了南加州大学清场，驱赶在场抗议的挺巴示威者，但没有逮捕任何人。在伊利诺伊州芝加哥的德保罗大学门口，支持巴勒斯坦和支持以色列的两波学生五日分别举着两国国旗，高喊各自的口号，聚集对峙。芝加哥警察到场组成人墙，以隔离双方人群，维持秩序，示威总体保持和平。德保罗大学校方官员建议师生避开抗议区域。另一方面，在南加州大学要求下，数十名戴上头盔、手持警棍的洛杉矶警员五日清晨五时进入校园，开始清场，与校方安保部门合力拆走帐篷，并迫使示威者离开。期间双方没有发生冲突，最终在和平的情况下顺利完成清场。警方行动前在社交媒体平台上发帖，要求示威者离开，否则会被拘捕，最终没有人被捕。美国警方近日接连以武力驱散在大学校园的挺巴反以示威，在哥伦比亚大学、弗吉尼亚州大学等数十所大学，包括学生及校外人士，有超过2000人被警方逮捕。其中南加州大学日前的抗议已有93人被捕。美国民主党参议员桑德斯将目前的大学示威浪潮与上世纪60年代反对越南战争的示威活动并列，称以哈冲突之于拜登，可能就如越战之于当时的民主党总统约翰逊。当年反对越战的示威导致约翰逊决定不再寻求连任。桑德斯表示，他很担心拜登对以哈冲突的立场将导致其疏远年轻人群体，并失去大量民主党基层选民。此前拜登二日就大学示威浪潮表态称，美国人有权示威，但不能发起暴力行动。凤凰卫视综合报道。美国大学挺巴反以示威呢，如果不仔细看的话，感觉都是闹哄哄的啊。清场行动也通常呢在夜间举行啊，能看到的大多数对峙啊、打斗啊、拘捕这些画面啊。今天呢，咱们就来看看门道。在学校针对校方的诉求行动当中呢，有相当一部分人呢、都是面部、头部有遮挡物，包括了头巾啊、头盔、护目镜、口罩等等。那方格头巾啊，它是象征巴勒斯坦起义的一个标志啊，同一个阵营的人呢，可以非常容易的从这块布上去识别啊，遮住面部是为了不被轻易的识别，因为学生们站出来向校方提出诉求啊，需要冒很大的个人风险啊，校方最后通牒里往往都警告学生可能拿不到学位啊，代价就是毕业后就失业。看到美国警察在清场当中有一个不寻常的动作，就是在媒体进行电视直播的时候呢，把学生的头巾和口罩给摘了啊，特别是针对女生啊，女学生的这个动作呢，就更加敏感了。如果学生想摘掉这个口巾的话呢，可以让他们自己摘啊，但是这个时候呢，他们的双手啊，有的时候已经被那个束带给铐住了，没办法自己摘。
有的人呢对于这个摘口罩表现得非常抗拒啊，极力在媒体的镜头面前躲闪啊。比如 UCLA 营地的这个发言人呢被摘下了口罩啊，在福克斯新闻直播当中露脸了啊，面容呢啊彻底暴露。警察这一招其实特别狠啊，他们的任务啊其实是清场啊，对于拒不执行命令的人实施逮捕啊，带回警察局啊询问调查。很多人呢其实不会被起诉的，短期内就被释放了。那你仔细看美国的警察抵达这类啊并不需要他们当即出手去制止的这种事发现场呢，通常啊会有一个对峙的这个过程。好，现在我们看到在法国的总统府啊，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和法国总统马克龙握手。画面中我们看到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和法国总统马克龙现在正在法国的总统官邸爱丽舍宫进行小范围会谈的现场画面。现在呢我们刚刚看到了一个现场的画面啊，再把这个话题呢拉回来，就是刚刚我们讲到的这个美国大学的里面一个清场的一个过程啊。其实看到这个警察的和这个学生对峙啊，会有一个过程，就是给他们离开的最后机会。那么僵持一段时间没离开就是死刑分子了啊，他们呢其实也做好了被捕的这个心理准备。但他们或许没想到警察会强行把他们的这个头上的遮盖物呢统统拿掉啊，学生身份曝光就严重了啊，就算不被起诉啊，挺油的势力呢也会记住他们，有了黑历史学业和毕业就麻烦了，等着被惩罚吧。针对头巾也有人认为呢这不算冒犯，就应该摘掉啊，问责需要诚信嘛啊，成年人敢做敢当为什么不勇敢自豪的在电视面前展示自己面孔呢？那你再看另一边，那些反对学生的人呢攻击清巴阵营啊，他们也是蒙面者啊，都是身强力壮的男性啊，对学生大打出手。这些人要么来自于亲犹太的阵营，要么呢就是属于拿钱办事了。对于这些快闪式的袭击者，警察的表现就耐人寻味了啊，不是刚刚好晚来一步就是高度克制，更不是要去接这些蒙面者壮汉的这个遮挡物了。枪口是不是抬高一厘米，很多时候是不容易看出来的。好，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凤凰记者报道的其他重要标题新闻，我们稍后再见。欢迎回到总编辑时间。以色列军方六号下令加沙南部城市拉法的数万居民撤离，此举或许意味着与军策划已久的地面进攻行动迫在眉睫。以色列媒体报道，以色列战时内阁通过了将于几天后攻打拉法的决定，以哈新一轮停火谈判再现僵局，双方互相指责对方阻挠进展。美国中情局长本周稍后将访以为以哈停火做最后外交努力。以军方六号下令拉法东部外围的约10万居民转移至邻近的汉尤尼斯、马瓦西等所谓人道区域，并指以军正为一次有限范围的行动做准备，不过并未透露是否意味着全面进攻拉法的开始。
部分受到指令的巴勒斯坦家庭已经启程，在乍暖还寒的春雨中艰难前行，前往20公里外的所谓人道区域。以军称当地配备了野战医院、帐篷以及更多食物、水、药品等物资。哈马斯官员对此表示，这是危险的升级局势之举，将带来不利后果，并指美国和以色列应一同对这一恐怖主义行径负责。而就在以军方下令前一晚，以军彻夜轰袭加沙，造成包括8名儿童在内至少22人死亡。与此同时，《纽约时报》引述双方谈判代表报道，以哈新一轮停火谈判再现僵局，调解人难以弥合分歧。据报，谈判主要障碍是停火持续时间，哈马斯要求永久停火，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则只接受临时停火。以色列防长加兰特5号晚与美国防长奥斯汀通话时指出，以方别无选择，只能对拉法发动地面进攻。加兰特指以方为达成释放人质和临时停火协议付出很多努力，却遭哈马斯全盘拒绝，哈马斯则将责任归咎于内塔尼亚胡。哈马斯高级官员受访时指，本已非常接近达成协议，但是内塔尼亚胡心胸狭隘，导致协议流产。正在卡塔尔访问的美国中情局局长伯恩斯原定6号到访以色列，据报会在多哈多留几日，并将于本周稍后访以同内塔尼亚胡会晤，为以哈达成停火协议做最后外交努力。凤凰卫视综合报道。美国媒体5号报道，美国政府日前暂停了向以色列运送美国制造的弹药，原因未明。美国媒体引述2名以色列官员报道，美国政府日前暂停了向以色列运送美制的弹药，这是自去年10月7号以哈冲突爆发以来，美国首次停止向以色列军方运送武器，原因尚不清楚。但以色列官员表示，这一事件引起了以色列政府内部的严重担忧，以方官员正在了解详细原因，美国白宫、国防部、国务院等都拒绝做出回应。好，我们再来关注到以色列媒体5号报道，以政府决定关闭卡塔尔半岛电视台在当地的分支机构。半岛电视台负责人回应指，以色列政府是出于政治动机做出危险的决定，将采取法律行动作为回应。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5号批评半岛电视台威胁国家安全，煽动针对以军士兵的仇恨，强调是时候把哈马斯的喉舌从国家移除了。他指内阁以一致投票决定关闭半岛电视台这一煽动性频道在以境内的所有业务。以色列通信部长卡尔西当天宣布，已签署一项行政命令，相关法令将立即生效，有效期45天，期限过后可以延长，直至7月底或以军在加沙的行动结束为止。半岛电视台负责人则否认有关威胁以国家安全的指控，称之为危险而荒谬的谎言，并指以政府这一决定相当危险，是出于政治动机而非专业考虑，批评此举是犯罪。强调半岛电视台保留采取一切法律措施的权利，又指自本轮以哈冲突爆发以来，半岛电视台记者曾遭受至少50起攻击事件，批评以军行动令其记者深陷危险之中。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半岛台分社被关闭啊，他就痛批以色列做法呢是犯罪行为啊，威胁以色列的安全啊，所谓这种说法呢是危险的，而且是荒谬的谎言，这会导致半岛台的工作人员处于更大的风险之中啊，因为被取缔之后啊，你再继续经营呢，就是属于顶风作案，就是违法的了。需要说明的是，半岛台关掉的是在东耶路撒冷的这个业务啊，但是不影响在约旦河西岸和加沙地带内部的记者的采访。从立场上来说，半岛台在去年巴以冲突之后呢，一直是持续播出有关以军行动对加沙造成的这种严重的灾难，它是一边倒的支持哈马斯的啊，指责以色列进行的种族灭绝。半岛台的存在呢，让内塔尼亚胡感觉是如鲠在喉，如芒在背啊，欲先处置而后快。那半岛台会怎么做呢？他会提出上诉，但是即便是上诉啊，最好的结果呢，恐怕也只是推迟执行，而且每一次呢都要获得审批啊，结果我觉得是凶多吉少。
从以色列官方如此决绝的态度来看呢，我觉得这是要铁了心要关掉半岛的。哈马斯抨击关闭半岛台是公然侵害新闻自由试图隐瞒有关加沙战争的事实。那这个半岛电视台呢是由卡塔尔政府出资的它创立于1996年，而卡塔尔这个国家呢，它在这一场冲突当中扮演了非常关键的斡旋的角色。哈马斯政治局的高层这些领导很多个部长呢都是常年居住在卡塔尔的，这个停火谈判也是由卡塔尔代表转达哈马斯的意见和决定。而以色列的这个逐客令表面上呢是针对半岛台的，那卡塔尔呢也像吃苍蝇对正在进行当中的停火谈判呢应该至少也是节外生枝吧。那美国媒体日前报道说拜登政府正在向卡塔尔政府施压，如果哈马斯继续拒绝释放以色列人质达成加沙停火协议的话呢，那么卡塔尔就要驱逐哈马斯的成员了。也有消息传出来，卡塔尔如果顶不住美国的压力，会导致哈马斯的高层人员呢转往约旦。那问题是约旦就这么靠得住吗？哈马斯高层如果被迫离开卡塔尔这么做呢，我想肯定会导致卡塔尔在阿拉伯国家面前颜面和信誉扫地的。那是否要下这个逐客令呢？我觉得卡塔尔还要三思。而哈马斯高层一旦离开卡塔尔，除非到伊朗这样的地方，否则呢难免会被摩萨德追杀。高层政治人物被清除哈马斯的武装力量他们的战士呢又被大批的剿灭的话，巴勒斯坦的建国就真的是路漫漫其修远兮了。好，我们再来关注到6号是本轮以哈冲突爆发以来以色列首个大屠杀纪念日，以色列各地举行活动悼念遭纳粹德国及其盟友杀害的约600万犹太人。耶路撒冷、特拉维夫等地6号早上10点拉响警报，民众纷纷停下脚步驻足默哀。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总统赫尔佐格等出席在耶路撒冷亚德瓦西姆大屠杀纪念馆举行的敬献花圈仪式。内塔尼亚胡发表讲话指，去年10月7号哈马斯突袭以色列并非大屠杀，是因为以色列有能力自卫。他又说，大屠杀的残忍程度令人难以想象，相当于10月7号一天就有5000人死亡。以色列官方统计显示，哈马斯去年10月7号发动的突袭共造成约1200人死亡。5月6号是英国国王查尔斯3世加冕1周年，国王仪仗队鸣礼炮送上祝福。英国皇家骑兵火炮兵团的仪仗队在格林公园鸣响41声礼炮，庆祝国王查尔斯3世加冕1周年。当地民众也在这天呢赶往白金汉宫外围向国王送上祝福。75岁的查尔斯3世今年2月初开始接受癌症定期治疗，并对外公布自己患癌的信息，向公众强调早期诊断和治疗的必要性。分析指，此举虽然引来外界对其病情的很多的猜测，但也使得英国王室的形象更加亲民，某种程度上巩固了英国的君主制。好，最后请您浏览世界其他媒体的主要新闻报道。今天的总编辑时间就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见。